子欣哥哥，小狼，你就是子欣哥哥是不是？苏明宇，你现在花招是越来越多了。为了不和我解除婚约，现在在表演什么？李子欣，你胸口的那道疤是你10岁那年砸破了鱼缸留下来的，是我亲手给你包扎的。因为医治的不及时，所以留下了疤痕。我认的那道疤。既然你已经回来了，你为什么不跟我相认啊？苏明宇，我不知道你什么时候看到了我胸前这一道疤，准备了这样一个故事。我从小在国外进行角斗训练，我身上的疤可不止这一道。你要不要为我每一道疤都编一个故事呢？苏明宇，不要认为我跟你谈了一次条件，就可以跟我得寸进尺。妈，这么早叫我起来干嘛呀？你放出监控视频，制造苏明宇出轨的言论，被肖朗给扒出来了。他用韩总当枪使，提出要撤销你的职务。妈，您是不是都想好对策了？肖朗就是针对我们母子。那姓韩的那么乐意出头，那我就让他来个杀鸡儆猴。他也不干净，他吃回扣的那些账目，也该拿出来用用。多陪陪小雨，他现在可正是需要你的时候。妈，还得是您。听说了吗？肖总手下的韩总借酒店监控泄露的事情，提出开除负责那个酒店业务线的李子阳副总，结果自己反倒被扒出来了。他手下的团队常年吃回扣，全被清走了。我天！这回啊，肖总和高总之间的战役算是打到明面上了。苏州，苏州好呀。工作吧。如果肖朗真的是子欣哥哥，他为什么不承认？为什么要隐瞒身份？我一定要找到证明他身份的证据。肖总，我给您点了一份新品咖啡，花生燕麦拿铁，您尝尝。知道了。您尝一下。您要是不喜欢的话，我就拿去换了。你先放桌上吧，我一会儿喝。好吧。苏明宇真是想测试我呀。他如果是子欣哥哥，他一定不敢碰花生。他还记得我花生过敏。苏小姐，您找肖总吗？没事儿。肖总，这次全面清理，把咖啡喝了。
啊？何光放心没动。肖总，我能喝口您的咖啡吗？好啊。你说吧。这次清理虽然没能碰到高蕊那边的人，但是能够确定，高蕊有利用公司业务违法操作。只是被李子阳将所有证据都处理得很干净，账面上丝毫看不出任何破绽。先把他走账的几家海外公司锁定了，他要有动作，不怕没有破绽。好的。可惜本来这次想直接把李子阳解决了，却损失了韩总这个助理。狗咬狗罢，正好帮我清理门户。对了，肖总，有消息说李子阳正在市面上进行至臻集团的股份收购，如果韩总他们的业务也被他们拿走，很有可能会变成他们主控至臻。没关系，他们绝对找不到一点股份。你还是盯着高蕊背后的资金来源吧。好的，肖总。还有，你盯着一点李子阳和苏明宇的动向。苏明宇手里有我们的股份，如果落在他们手里，就会有些麻烦了。好的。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苏主。明天见，明天见。怎么还没走啊？我是您的助理，当然要等您下班了我再走。我还有个项目要谈，你可以走了。肖总，助理守则第4条，工作期间必须要寸步不离。肖总，您这次能来视察码头的改造工作，那真是我们的荣幸。希望这次咱们能够达成合作。码头改造计划是我们至臻集团十分重视的项目，今天也是亲自印证了孙总团队的能力。提前祝我们合作愉快。哎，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。邵总，咱们再去那边看一下。走走。子欣哥哥，对不起，我只能用这种方式，我一定要确认你的身份。苏明宇。苏明宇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有人啊！苏明宇。苏明宇。就算激动，它也会疼痛挣扎；就算光影落下，也是利益价价。独自蜷缩在角落，孤独住的折磨。遗失的时间，你反复的试探，习惯了谎言，真相越来越远，心跳加速，控制不住，深陷其中，如何结束？